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一起探讨一下咳嗽。咳嗽呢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候之一，是指肺实宣降、肺气上逆作声、咳吐痰涎而言，既是独立的病症，又是肺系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。你像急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症以及慢性咽喉炎等多种疾病呢，都会出现咳嗽。咳嗽的病因呢，有外感、内伤两大类。你像外感咳嗽为六隐之邪，从口鼻或者是皮毛而侵袭肺系，或者是因吸入烟尘、异味的气体呢，使肺气被淤、肺实宣降。多因呢起居不慎、寒温时宜，或者是过度疲劳，肺的委外功能呢减退或者是失调，以致在天气冷热失常、气候突变的情况下呢，外邪侵入于肺，导致咳嗽。内伤咳嗽呢，主要是由于脏腑功能的失调，内邪呢肝肺所致，或由其他脏腑的病变摄济于肺，引发呢肺脏自身的病变，发生咳嗽。你像由于饮食不调的，可因嗜烟好酒、烟酒辛温燥烈，熏灼肺胃，或者是因为过食肥甘辛辣之品，酿湿生痰，或者是因为平素脾运不健，饮食精微不归正化，变生痰浊，肺脉连胃，痰涎上干于肺发生咳嗽，或者是情绪不遂，郁怒伤肝，肝湿调达，气机不畅，日久气郁化火，因肝脉不与两邪而上注于肺，故气火循经而犯肺，发为咳嗽。还有就是肺脏自身的病变，常因肺系的疾病迁咽不愈，阴伤气耗，肺的主气功能失调，以致肃降无权，肺气上逆，发为咳嗽。临床上咳嗽时作时发，白天多于夜间，咳而急剧声重，或者是咽痒咳嗽的，多为外感风寒、风热或风燥之邪引起的。此时咳声嘶哑，病势急而病程短。如果是病势缓而病程长的多为阴虚或者是气虚。外感咳嗽它的病未浅易治，内伤咳嗽多呈慢性反复的发作过程，它的病位比较深。临床治疗上就要慢一些。咳嗽痰白而稀的属于风寒，痰黄而稠的属热，痰白止黏的属于阴虚燥热，痰白清晰透明呈泡沫状的属于虚寒。咳痰有热性味或者是腥透的为痰热，味甜的属于痰湿，味咸的属于肾虚。接下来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做一个病案分析，大家一定要认真听，不然这个视频您就白看了。我治疗过一位女性患者，34岁，咳嗽已经有1个月了。半个月前她的咳嗽已经好了，但是又感受寒邪她的咳嗽又复发了。她来的时候咳嗽恶寒比较重，而且时有发热，体温大都在37度5左右，而且不爱出汗，咽喉也发痒，咳嗽时还伴有胸痛，而且它的痰白止黏，混有黄色稠块痰，而且口干不渴，大便也干，舌苔薄黄，脉细。它是外感风寒咳嗽，是风寒之邪克于肺尾、肺表，痰浊闭阻于肺，肺气实于宣降而导致的。我给他用辛温解表、宣肺止咳、化痰的方法调理了3天，他的汗出以后热也退了，头身疼痛缓解了，咳嗽咳痰明显好转。又巩固治疗了4天，前后一共是1周，他的病情就痊愈了。咳嗽的患者要提高机体的委外功能，增强皮毛腠理的
御寒抗病能力。若有感冒，要及时的治疗，要注意气候的变化，防寒保暖，一定要戒烟酒，避免刺激性气体伤肺，适当的增强体育锻炼，以增强体质，提高抗病能力。平素易于感冒的要劳逸结合，具体的症状我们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我已经将具体的方式放在了评论区，大家如果有不明白的问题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或者是私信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